哎，你是从易趣买的的士驾照吗？哦，对了，我叫马尔维尼，你呢？你叫我喝，喝木就好了。哦，这间蠢公司，再看看地图，这是冷藏仓库。哎，他疯了吗？他前面正在修路，那是不是要变红灯了？不是，绿灯。啊，绿色真是个不错的颜色。马瑞，你这边有人。哦，我很小心了，那边是某个地方。哦，天哪，这可比冬季转卖好多了。哈哈哈。哎，你刚说转右的。那是个车库。哦，我什么都看不到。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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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实说，你有驾照吧？哦！妈的，我迷路了。妈的，他们要超车了。哇，死胖子还挺快的吧。我做到了。妈的。踩下去赶紧，兄弟。妈的。让他瞧瞧我的小